叮咚，我是龚俊。也许错过春日，还好没有错过你们。不如和我一起去露营吧，就在你们的城市，你们爱去的那个地方。叫上朋友们，一起搭一顶大大的帐篷，感受午后微风，听听户外的声音，玩一场游戏，尝一尝我用小蓝盒装好的应季美食，再试试摇动沙沙杯调制一杯夏日饮品，大家来品品谁的更好喝吧。玩累了，就听你们聊聊最近的趣事与烦恼，不需要修饰，不需要太多思考，我想知道最真实的你们，希望你们度过快乐的今天。